多次二次精油，已经可以取代你家里32样的生活用品，就每一天都在使用的，你每一个月会买到的东西，这一整套就可以了。对妈妈来讲是要省钱，精打细算，要无化学物，因为家里很多孩子嘛，孩子用多很多化学物的东西就是不好，对不对？过后才原来发现到我的孩子越来越健康，连医生也不用看的，就是皮肤病好了。不是讲精油会医好人，是因为没有化学物，听清楚。其实我们吼，就算是妈妈，就算是你的丈夫，有时候鼻子很敏感，就是一直打哈气啦，或者是气喘啦，或者是你的头痛啊，或者皮肤问题、皮肤病、皮肤痒、手啊痒到脱皮烂啊，都是化学物所造成的。如果不是我孩子遇到，因为我的皮比较厚，除了我的脸之外，我大致上用什么东西都没有感觉，就是因为孩子哦，用了过后为什么一直会有问题？然后当我一用了无化学物的时候，自己制作的时候，哇，我省了700块一个月。所以从用了这一套哦，5年前一开始一用只是这一套，到5年后这5年来，我的孩子都没有看过医生。不是说这个是药可以医他们，是这我当你知道精油是什么的时候，你就知道精油怎么去支持他们的身体，让他们身体更强壮、更健康，然后他们身体会治愈，然后会去打仗。会战胜，所以他们如果是用自然的方式去调理，就好像中医，中医我们讲的就是那个我们甘草啦，还是什么，就是中药啦，然后去煮去泡，苦苦的喝下去就调我们的身体，增强免疫力系统，对吗？但是精油也是一样，是植物，只是不同的提炼方式，你不用去煮，不是苦苦的，但是是香香的。当你嗅进去的时候，或者是涂在身上的时候，它就已经是进入我们的血液了。所以当你用每一天用精油哦，你其实不是越来越轻松，不是只是减压，而是越来越健康。所以你看我们这一群妈妈为什么那么疯狂，是因为孩子好了。今天只是讲 DIY 护肤，可以就是平时我们用的，到护脸，然后到小孩子，然后到家里家用的。女人最喜欢的就是什么？男人、女人都很喜欢的香水，精油就是我们的香水。如果香水的话呢 ，lavender、frankincense 这两支里面 ，OK 就是很好用的香水，而且很香。记得刚才我讲的吗？当你涂在你的身上，当你把这个吸进去的时候，已经进入哪里？跟你的氧气一起去到你的血液，增强你的抵抗力。OK， 如果是你用外面的香水，全部100%都是化学物。是对你的身体有害的。为什么有些人一嗅到去到厕所啊，还是嗅到香精的那种店啊，精油店就会头痛，因为那种都是化学物。真正这个纯精油呢，它的感觉就好像你去花园，哇，那种空气超新鲜，香香香的那个花的味或者草的味，都是纯精油，你嗅的就是精油来的，所以你嗅这个呢，就不会有这个头痛啊，什么问题，就可以自己调，我就调给你看吧。像这个是什么味道，给我嗅一下。OK， 这个里面呢是柠檬和橙，因为我的女儿很喜欢橙跟柠檬的味道，就是水果的味道，所以你就可以调一支给小孩子，可以就调他们喜欢的味道，让他们开心，他们心情好，妈咪就心情好，爸爸就心情好，家里就心情好。所以呢如果是给我们的话，你就可以放 lavender， 或者甚至你知道你的朋友、哦、他特别的压力，就好像这个 5ml、right? 5ml 大概放阿嘎阿嘎啦，随心2、3、4、5、65-6滴，然后 frankincense 你就可以放5-6滴，okay, 然后再加什么呢？ V6， 这个 V6 是基底油，给你调息，就加满它，然后就变香水了。香水本来原始、哦、都是用精油所调成的，但是精油太贵了，几千年前他们用的全部都是精油，在埃及啦，在就是西方国家都是用精油，那个时候的精油、哦比金还要贵，但是就是因为很贵，以前很珍贵，所以呢，在这一个世纪新时代呢，已经很多的化学物，我们太多的 scientist 了，太厉害了，人的头脑就去仿造那个香味，什么加什么了，就变成什么味道。然后现在的香水全部都是用的是仿味的，就是人造的，一点纯精油都没有。OK， 然后呢，就可以涂在这个地方，你知道吗？当我就是调了这一支给朋友的时候，他告诉我他有。发噩梦的问题，就每一天晚上都发噩梦。然后呢，他说他只是这样涂而已哦，
他没有发噩梦 ，OK， 这个是他个人的经验啊 ，OK， 但是他就是很香，淡淡的香味。当你吸进去的时候哦，你自己觉得很舒服，因为很香，然后你涂在身体就是增强你的免疫力系统。然后呢，如果是旁边的人经过呢，然后嗅到呢，你也增强他们的免疫力系统，你是不是做善事 ？OK， 所以这样的方式你也是可以调给你的朋友。这种淘宝 Shopee 啊 ，Qdan 就很多了，而且多少钱？5毛钱呢，所以我们这种妈妈哦都是精打细算的。好多种不同的那种瓶子啦罐子啦都好可爱，还有这个也是很可爱，这边有吗？ OK 有，来，这个里面也是玻璃的，就是给你自己去选，然后就你可以放一个字条一个卡片，哇，好贴心的圣诞节礼物。刚才看到吗，我放多少滴？5滴而已耶，5滴，然后再加什么基底油才5ml，Hello， 5ml 是 one teaspoon 好不好？一茶匙，5ml 是多少？一茶匙，所以这个价钱1块钱都不到，但是人家会很喜欢，就是香水了。就是小孩子啊，或者甚至大人，就身体比较弱，老人家就很怕出去，因为 COVID-19 怕会惹到，或者现在生病的人糟糕了，为什么？因为你去 clinic 很危险，因为有风险会被隔离，所以呢，你可以再变。如果这个人哦，可能是你的同事啦、老板啦，什么呢？ Frankincense 跟 Lavender 这两支都是对我们身体超好的，免疫力系统超好的。其实每一支精油都有1000种不同的用法，1000种，因为里面它就是有它的不同的分子，超过100多种不同的分子。Lavender 有 Frankincense， 然后呢又有 Lemon， 这三个都是增强抵抗力，是妈妈一定要的精油，再加另外一定要的精油。PSK 里面有的精油 Digest 啊 Peppermint 啊Purification 啊，还有什么 Frankincense Lavender 还有什么 Tips， 现在我要讲的就是 Tips 呢，哎呦，这个是每个妈妈都需要，每一个家人现在尤其这个时候一定要的，因为它可以帮你增强你的抵抗力。你相信吗？就是当我的一个孩子不舒服、是不是全家人都 会怕 Merry Go Round Doremi 发烧都一直的传的，但是当我开始用精油，我只是用这个哦。当第一个人不舒服，我就滴在他的脚板，然后全家人都滴在脚板，这个就好像防身护罩。从那个时候起哦，我那个时候的 baby 没有事情了，我们全部都没有惹到，而且那个生病那个超快好，第二天就好了。因为这个 tips 呢，它有它的功效，里面有丁香，有肉桂，还有rosemary， lemon， 这种精油都可以帮你增强你的抵抗力，可以菌那个菌，然后嘛 bacteria， OK， 好，我不要。这个加可能你可以加5-6滴，也是加5-6滴，就是每一支加5-6滴，然后就好省好省，增强抵抗力。我们叫这个叫什么呢？immune booster 就是增强抵抗力的 roller， 它是香水，它也是增强抵抗力的一个 blend， 所以它超多的功用的，而且好经济哦。一支精油哦，如果是在这个里面的，只有90滴。90滴，一支里面有90滴。我们每一次用精油在我们身体都是一滴一滴算，不是一半瓶或者是一瓶这样倒的，都是一滴一滴。这一整支就只是用了那5滴，然后你就可以那2-3个月，而且可以送朋友。所以要可以涂的地方呢，就是涂在这种颈项啊、心上、心脏，甚至是你的脚板。脚板我觉得如果是油的话会不建议，除非你穿袜子，因为怎样都是你加了这个基底油，它是油的，所以会怕滑倒。然后这个是给妈妈给小孩子带在身上，奶奶的家啦或者是保姆的家啦都很经济，又怕他们浪费精油，真的真的，这个可以送朋友，我觉得你的朋友会很感激你，因为它真的是很香很纯很天然，然后就给个纸条就好了。 OK， 这个是一个 DIY， 然后再变 OK OK， 也是同一支，瓶瓶罐罐有没有，或者那种图这边然后冰冰的，然后给我们咳嗽啊伤风的啊，这边里面也可以帮你调一支自己 DIY 的。很多时候为什么我不建议你们用这个呢，就是第一，你看这个我要找它的成分竟然没有，它没有写成分是什么，危险吗？你敢用一样东西你不知道里面是到底它就是倒进去的是什么化学物，你也不知道，太可怕了。然后这个是不是很面善，这个我看有没有成分， OK， 它里面的就有薄荷、尤加利 ，OK， eucalyptus， 还有 menthol 精油，但是他用的是纯精油吗？我不知道，而且他用的是不是我们用的基底油这种植物油，他用的是石油 petroleum， 所以呢，你觉得安全吗？当你有了这一套呢，你可以自己做 ，OK， 自己做，有没有看到薄荷 peppermint， 还有
另外一个我的女儿的救命之友 RC， 然后你也可以调一支，当你开瓶子的时候就是这样用盖子把它打开，这个呢就可以变成的支持我们的肺部健康，我们的肺部 是不是需要很顺畅的呼吸，然后要健康，所以才可以真正的保护我们抗战，对吗？这个时候，然后呢你也是可以就准备一支 roller， 1,2,3,4,5,6,7,8， 我会大概放大概8滴，这个也是 5ml 的，大多数我会喜欢 5ml， 因为不会太小，然后很容易做，然后送人也不会太难看。薄荷可能就放也是5滴吧。Okay， 要看是给小孩还是给大人，如果给大人的话会超喜欢，小孩的话你就要小心，因为他还是冰冰冷冷会辣的，但是调息了过后呢还好。这个也是好好用，用在什么地方呢？就是有时候我们头不舒服，头很重，时常会你知道吗，或者呢晕啊，或者就会反胃啦，或者是就是不舒服啦，然后鼻子也不是很健康啦，就可以调这个，也是涂在这种地方，所以就也是 DIY， 然后涂在你的肺，就甚至涂在你这种薄的地方，它就很容易进入你的血液。我们的静脉都是这样子，这样子从这边，所以有些人、哦、手掌冷的人，可能就是心脏很弱，因为心脏没有办法打血，所以全部都是有连接的，不用担心，涂在什么地方都可以，是不是？只是几滴，五六滴，如果你要大方一点，就给十滴咯，里面有九十滴，然后也是一个很漂亮的礼物，还可以送给人。所以这支多少钱呢？5毛钱。5毛钱 ，OK， 所以这一支就是支持什么？支持这种 OK 不同的部位，因为我们其实用这个的时候也是支持这个，也是支持这个，也是支持这个来，所以同样的，这个也是可以支持这个，也是可以支持这个，也是可以支持这个，也是可以支持这个哦 ，OK。然后 OK， 老人家会发生什么事情？每次这边不舒服啦，那边不 OK 啦，啊，走不到了，哎，我给卡住了啦，也有办法，你看是不是爸爸也是在这一边里面。然后、哦、这个精油是我买这一套最值得最划算的，因为这是最贵的 Pan Away 是里面最贵的一支都在里面，所以要很省着用。嗯，很多人涂了过后本来、啊、不可以走路便可以走路第二天哦 OK。 然后你可以大爱可以送给任何老人家，他们很他一定会很喜欢这个圣诞节礼物，不等圣诞节送礼物啦，就是也是同样的，你可以就用回这个，我就 不做那么多滴啊，因为不需要。然后呢多少滴呢？你可以放大概十滴，我会放十滴 OK， 十滴 Pan Away 再加 Peppermint， 所以也是给它冰冰的 OK。 然后呢另外一支呢我会很建议你用的就是 Cobaiba， 你不要看小这个 Cobaiba， 如果你不会用不要担心，收收五年都收，十年都收。当你有孙的时候啊，就知道这个很好用，或者当你老的时候，你的手指就是没有那么灵活，然后就卡住的时候，你知道我在讲什么的。然后你这个涂我跟你讲啊，尤其是小孩子长牙子，哇，这个超好用。然后这个有 Cobaiba， 它有magnify 的作用，就是当你要用什么作用的话，可能是你的肚子啦、你的肺啦，它可以把它的那个功效乘二，可以乘二，所以你可以再加这个可能五滴到六滴，然后再加基底油就可以了。OK， 好不好用？是不是？变很多种不同的 roller， 最重要是你知道里面是什么，你知道全部都是植物来自植物的，一点化学物都没有，没有添加那个颜色素啦，或者是那个假的香味啦。我们再加很长的就很多的 freshener， 就是清香剂。清香剂在哪里找到呢？在厕所对吗？或者在客厅喷沙发啦，然后厕所大完了大事过后要喷啊，那个超不好，超差的，因为那个对我们的健康，对我们的荷尔蒙系统超大的影响。这个是慢性杀手哦，有工作的女性哦，就是没有时常在家做家务，跟在家做家务的妈妈比较，在家做家务的妈妈得癌症的病率比外面打工的妈妈得癌症的几率高达54%，54%。因为我们一直知道的是家里的那个环境污染是最严重最危险的，因为每一天就是洗洗刷刷什么都是化学物，然后关在里面。这大瓶的当然就是在厕所啦，因为要就 spray right， 所以 spray 什么呢？就是你可以放的多少的精油呢？所以当你去买外面的 air freshener， 在那么小的环境其实是对你的身体超不好的，到你到30岁40岁你就可以感觉到你的身体变化的超快的。用的精油可以用 purification 是专除臭除蚊很好用的精油，我跟你讲我超爱这支精油，我出去不可以没有的精油 OK。
但是今天我讲这 DIY 啦，可以除臭香港脚。如果有人有香港脚的问题哦，这个太好用了。所以就滴，这个是什么线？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 ，OK。十滴，或者是你还可以加 lemongrass。如果最好的话，如果可以找到过滤水就是蒸馏水，就 Watson 就会有了蒸馏水，或者呢过滤水就好了。因为我们大概调的话哈，大概一两个月就用完了，所以你不需要去就是真正的要去买蒸馏水啦。蒸馏水是因为它里面没有一点矿物质，所以会比较耐。然后这个就是一个 air freshener， 你还可以放 peppermint 在里面，然后你还可以再加 lavender 在里面，哇，好香，然后冰冰凉凉的。当你喷你的空气不只是可以除臭，而且它很香，然后你心情就会很好，你的臭味都不见了。然后当你嗅进去的时候，也是增加你的抵抗力，让你更开心。开心就是凉腰子嘛。OK， 另外一个呢，你也可以放一支，可能就小支一点吧，因为我在房间都是有熏香的。可能你就可以放小支，或者是你有这个习惯，你就可以放什么呢？在房间我们就会放什么 lavender， 你就可以放一个 linen spray， 然后做一个薰衣草的一个 spray 哦，哇，你喷了，你进来你就很想睡觉了，所以还没进来之前你就喷了，在你的孩子的房间啊，或者是你要爱爱之前啊，你就可以喷好，准备好床先，哇，整个感觉就好像 spa 的感觉。再加上这个是无化学物的，其实当你用精油的时候，就是你很忙，你没有办法去花园去公园，你就把花园搬回家，也有同样的感觉，就是因为那个花的香味。驱蚊呢怎么驱呢？大多数如果要驱蚊的话 outdoor 的时候，我都会调一支驱虫驱蚊的。怎么调呢？刚才我讲的就是 purification 再加水就可以了。OK， 这个大概我会放十滴，会比较浓一点，然后十滴大概可以耐几个小时，大概三到四个小时，所以我都会从身体啊，就是整身，甚至是脸 ，OK， 脸都可以喷，因为它只是纯精油植物再加水，真的就可以帮你防蚊防虫了，然后你就不用去买驱虫剂了，是不是？驱虫剂也要钱对吗？十多块钱一支，而且里面都是化学物，你大多数喷在谁的身上？孩子的身上 ，baby 的身上，就算那个是告诉你是适合小孩的，只是它的化学成分比较少而已 ，OK， 还是有。但是你用这个就只是水啊，可以喝的水啊，就是纯精油，你的护理了。OK， 女人哦，保养真的是可以很贵，就是上百的 ，OK， 一买就是上百的，没有几块钱的。但是哦，如果你用这个就有几块钱呢，不是贵的就好。贵的反而有时不好，因为以前用贵的用烂我的脸，什么都不用，我只是用清水，只是用洗脸霜，然后什么都不敢用。到了开始用精油，自己调自己的护肤品，我的脸就好了，给我自己医好了。因为我的脸其实这几十年来都是在敏感这化妆、化学物，那种alcohol 啦、防腐剂啦、香精啊，外面的市场上的无论多贵都有这三样东西在里面 ，OK。所以当我自己调的 toner spray 的 bottle， 然后我就做了什么动作呢？我就做了这个动作，因为 frankincense 是对脸啊，我的脸救回来就是因为这个 frankincense。一二三四，是三滴而已，对我放三滴而已，然后再加 lavender，lavender toner 哦 toner， 一二三 ，OK， 三滴三滴。再加什么了 ？Peppermint， 你看我用来用去就是这十，还是这十二支哦，一二三四，因为我要冰冰的感觉太臭了。然后呢，我就去加过滤水，就是家里的喝的过滤水，我就没有放这个蒸馏水，因为我一次过去用完了，就是当天呢我就一直喷，没有时间冲凉，这个就是我的冲凉的方式，然后就一直。就往我的头，往我的颈，往我的身体，往我的手，因为你煎鱼嘛，煎鱼你的手就会有烟味啊，然后就往我的身体一直喷，哇，跟你讲，当场立刻又很香，然后又叮叮的，哇，整个人都舒服了，因为精油可以帮你解压，纾解你的压力，尤其是乳香 frankincense 跟 lavender， 还有这个 peppermint 是冰冰的，跟你讲，那个时候是12点多，然后你知道我几点才冲凉吗？因为拜六是我最忙的时候，到9点半我才冲凉。所以我一点也不臭，我孩子还是这样很爱我，很抱我，秀我 ，OK， 是不是？而且它就是 face toner， 我跟你讲哦，里面的这个 frankincense 跟 lavender， 尤其是 lavender， 对我们的头发健康很好的。如果是你有这个习惯，就是你平时啊，就是当 lavender 当香水的话，你一滴在手 ，right，
然后你就抹你的颈项，哇，好舒服。然后呢，你的手哈，其实还有精油的，你就去梳，就去摸你的头发。我看到好多好多用精油的人啊，他们就说他们以前跟现在的那个对比哈 ，before and after， 哇，之前的头发是很干燥啦，好像杂草，很不健康啦。然后用了这个、就是 lavender 过后呢，他的头发是直直滑滑，很健康发亮的。Okay. 所以他们每一个人的告诉我的秘诀呢，就是很习惯的，他们就会在发尾去摸，去摸，就每一次，而且可以的话，如果一滴，如果你有头皮问题啊，就是会脱发问题啊，你就可以按摩你的头发这样的方式，然后你就会你的头发就会越来越黑，不是生白发，是生黑发。OK， 好，所以可能就是这样子，我没有白发、，sorry， 他叫我小气，然后就到 serum。Serum 之前我还没有开始用精油的时候，我都会买大概是70-80块吧，一支 serum。serum 就感觉好高档，但是我用了两次，我就长很多的痘痘，所以我就不用了。再更新 ，OK， 几滴呢？如果是5ml 的话呢，我会放1、2、3、4、5、6、7、8 ，OK， 8滴。然后你一定哈、哦，一定要放这个叫 Cobaiba 的 ，Cobaiba。Cobaiba 刚才我跟你讲的其实是对皮肤很好的油，而且是对有红红啊，3、4、5、6、7、8 Lavender 是不可以少的，这三个、哦、就是绝配。1、2、3、4可能我就放少一点5滴就好。然后呢基底油呢我就不会放 V6， 因为 Argonoid 这个牌子呢是我从美国寄回来的，我用过那么多最好用最高质量的基底油。如果你在有机店、Organic Shop 他们都会卖不同的基底油，可能是杏仁油啊，这 5ml 就好了，就变成你的 Face Serum。 然后这样子少过10块钱可以用一个月，好高档的 face serum。 所以如果是你做美容院的话，你是不是可以卖，你是不是可以当着脸霜还是什么的，就给你的顾客，你可以依你的不同的顾客的皮肤的问题，然后去调给他用在他的皮肤身上，而且超舒服的。很多人回馈呢，用了过后呢，因为很香，帮助他们睡眠，里面有什么frankincense lavender， 这种都是对皮肤很好的精油。怎么用 ？OK， 我就用在你我的身上 ，OK， 我的脸上就一滴两滴，我从两滴开始，然后不够的话才加 ，OK， 然后就把你的手哈都就是沾满油 ，OK， 油，但是很快就吸收了，因为我们在讲的不是煮菜的油，煮菜的尤其是最不健康的 ，OK， 这个是很优质的基底油，然后就这样抹的方式，然后好像按摩这样，你知道吗？就慢慢的推出去，你看其实两滴，我的整个脸就刚刚好了。Okay, 如果是你比较年纪比较大，或者是你的脸特别的干，然后你觉得还是很快就吸收，觉得它还需要的话，脸你可以再加，而且你一定要听自己的脸，它几时需要，它需要什么，不是跟你讲哇，一天一定要用两次，你就每一天用两次，不是，最重要是听你自己的皮肤，记得永远记得，我们的身体会自己治愈的，会自己调平衡的，就好像调身体这样，当它不均匀的时候，它需要什么帮助你才补助它，当它已经足够的时候，它就可以开始 start engine 了，所以呢它就可以自己出它要的那种油脂啦等等的，然后这个也可以变成一个好贴心的礼物，你看10块钱都不到，然后就变成一个女人好喜欢的，然后每个人就说 Connie 快点叫我怎么做，我已经用完了，好像叫救命，你知道吗？叫救命，真的